接下来方程老师要介绍是演练二式。好，那说到这个有两组的平行线，那 A 组有8条 ，B 组有6条。那如果这两组平行线去形成的平行四边形，问你说总共会有几个？好，那平行四边形我们知道说，哎，你应该是有两条这样的平行的，那另外两条这样的平行的，那形成一个平行四边形。好，那也就是说，我现在这里有8条线。 我随便选两条，好，8条线随便选两条 ，C，8选2，那么再换这另外一组的平行线6条线，好6条线一样选两条，好，那你可能或许你选到的是这两条，这条跟这条，好，那水平选到的可能是这条，好跟这条。 那你会发现，你就是形成这样这个平行四边形，好，这两条跟这两条，好，会形成这个平行四边形。所以你每一种不同的这里，每一种不同两条平行线，那这边每一种不同两条平行线，都会形成一个特别的平行四边形。所以这里总共有这么多种，这里也总共有这么多种，分步骤完成用成1/2，好，那这样总共就有这么多种的平行四边形。好，那这个。 当然，我们知道3×5等于4，8×2等于8×7×6阶，然后这里是2阶，还有6阶，8×2就是6阶，然后6阶可以约掉，然后这个可以跟再跟它约分，就2×1就是2了。好，那再乘上这里呢，也是一样，6×，那再乘上4阶，那这个是2阶，然后6×2也是4阶，那4阶同样可以约掉。 好，那2跟6约再约一下，好，6跟2再约一下，一直3。好，所以你这里就剩下的哪些相乘呢？啊，就是4×7×3×5。好，所以你可以把这个4×20，然后3×7×21，然后再乘起来。好，那这样的问题。